예쁘지? 뽀뽀해도 돼? 나 꿈꽃도 나 귀신 꿈꽃도 收看今天的娱乐百分百，我们要邀请到一个超级大明星，欢迎池昌旭。大家好，我是池昌旭，반갑습니다，好久不见。没错，百分百专访到了韩国男星池昌旭。池昌旭为了替润唇球品牌造势，旋风访台，接受专访前还出席了品牌记者会。会上不时拿起口袋里的润唇球狂擦，真的是超称职的代言人。이건절대로광고주분들께서시켜서하는게아니라는점、네、正在拍摄新戏《The K2》的池昌旭来台一天，行程满档，但脸上完全不见倦容。接受专访时，亲切度依旧是百分百。要先问问看池昌旭，他如何能够好好的保养自己的嘴唇，让所有的粉丝看到之后都会觉得啊，好性感哦。되게건조한좀그래도건조한편이에요그래서립밤같은거를자주발라주고요他这么重视，就重视自己嘴唇的保养。跟他合作的女星，因为有时候会有很多比较亲密的那些亲热戏，他会不会看到对方的嘴唇很干的时候，会很想要推荐他说，要不要用这个擦一下嘴唇？저랑같이이제작품을하셨던여자배우분들은기본적으로되게입술케어를굉장히잘하셨던걸로기억을해요而百分百选出了五位女明星，要来看看池昌旭单看嘴唇，猜不猜得出来哪些是与他合作过的艺人呢？되게어렵네요이거真的好难哦，很难哦。或者是说还不知道他们是谁没关系，这一二三四五个嘴唇，你有没有觉得哪一个看起来最想要亲一下？이거는좀위험해보이네。三二一，啊，的确吧，这个是这个李国珠，他是一个在这个韩国是非常可爱的，算谐星嘛，哦，对不对？是，所以你刚刚讲的很对，他的表情就是赶快来亲我的表情。你下一个你猜不出来吗？我觉得这个很明显啊，这个你글쎄요，见过他很多次哎，많이보여주셨는데，아그런가요？그러니까제가이렇게입술만이렇게해놓으니까너무어렵네요저는입술보면은그래도같이작품됐고해서다알아보시지않을까했는데他的嘴唇非常明显，尤其是这个两边，就是笑起来的时候，他最明显的就是他笑起来的时候。他你居然猜不出来，我觉得这就夸张了。其他的猜不出来，我觉得有的时候还可以思考一下。他是应该。你昨天还是前天才看过的嘴唇哦，你居然不知道！而且好了，我们让你揭晓吧，你看猜猜看他是谁？你先说他是谁？네，이입술의주인공은유나씨가있습니다。是的，他就是润儿。来，请揭开。他的嘴唇怎么可能猜不出来？池昌旭在新戏《The K2》中就是搭档少女时代的润儿，但没想到小池竟然认不出润儿的嘴唇。这三个嘴唇，如果只能让你选一个，要跟他们演非常非常深情的吻戏，这三个你会选谁？三、二、아우어렵다一，네일단은뭔가이렇게색깔이좀붉잖아요앵거가좀붉기때문에저의시선을조금더사로잡지않았을까所以你喜欢鲜艳的唇色就对了哦。好的，让我们来揭晓，就是何志苑齐皇后。对，所以对于她来说，你还是觉得这个的唇型是你最喜欢的。是我们最近非常非常期待能够看到的哦，就是池昌旭还有润儿，就是要一起让所有粉丝朋友们感受到他们那种深情跟动作的 K2。对，这个对于你来说，是不是在体力的挑战上也是花了很多的心血？因为好像脖子还扭到啦，因为要飞踢啊，还要在空中打他啊这些的。아너무힘든작품인것같아요제가지금까지했던작품중에가장힘든작품이아닐까생각을하고아무래도이렇게좀액션은이제그만해야되지않을까이런생각까지할정도로저한테는너무나도힘든작품이지만이렇게힘든만큼너무나도좋은그림그리고좋은작품이나올거라고생각을해요그래서좀더케이투라는작품많이기대해주셨으면좋겠고요네그리고많이사랑해주셨으면좋겠습니다而池昌旭在这一次广告中大秀中文，记者会现场更被媒体要求验收，但他似乎都忘光光啦。네그래서제가지금중국어실력이한3살정도에멈춰있는데
세자리 하기에는 굉장히 어려웠던 대제가 아니었나 네, 이렇게 생각합니다. 我的中文不好，但是，请多多期待。 池昌旭真的太谦虚了，明明中文就说得很好，而百分百接下来准备了小游戏，要考验一下池昌旭的台语能力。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对吧？大家好，谢谢。 他刚刚前不是叫我姐姐吗？哦，姐姐，姐姐，你真够水哦！对，我真正介意你，再一次，哦，这距离太远了，来，再一次，你说什么？我真正介意你，我真，我真正介意你啦！池昌旭果然很有语言天分。 下一回合换海分要出考题，考考池昌旭究竟海分说的韩文他猜不猜得出来呢？弟弟，怕莫过手哟，怕莫过手哟，怕莫过手哟，答对了吗？哎，我韩文很好，猜得出来吗？<笑><笑> 사랑해요. 우리 사귀자. 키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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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키
꿈꿈도네아很棒很棒好的但是重点是他不管回答的他连做梦梦到鬼都愿意示范却不愿意教我这一句这句怎么讲우리사귀자우리사귀자하네감사합니다好的今天非常开心能够访问到池昌旭哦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他语言很有天分哦而且非常知道怎么样去掌握节目效果重点是所有喜欢池昌旭的粉丝朋友们我们已经帮你截取了很多要他回答的而且你们可以好好把它存在手机里面反复看的一些你知道很珍贵的那些话哦但是我们必须说我们还是希望能够让池昌旭签个名送给这个娱乐百分百的粉丝朋友们나공공도키신공공도네시청자여러분안녕하세요오랜만에이제인터뷰를해봤는데요이제너무나도재밌는시간이었고요너무나도반가웠고요그리고앞으로저 K2 도많이사랑해주셨으면좋겠고요그리고조만간또만났으면좋겠습니다반갑습니다감사합니다와아이따자바바이时间去台湾好好的吃一吃跟玩一玩谢谢谢谢搭档采访组采访报道